而思念的地少个，再唱不出那种人心纯洁。现实让自家兄弟为利结了仇，偏就让恩爱夫妻往离婚路上走。2024年的第一首歌，有权人把机会在自己学院传播，陈大师成了哑巴，小丑成了专家，假小子装伺候爹妈，成编辑银行卡。一个亲字让多少人吃尽相思的苦，一个钱字让多少人一辈子成了奴。唱不尽这人世间芸芸众生疾苦，回头看五味杂陈奈何天作主啊。一个忙字让多少人晚归又早出，一个家字让多少人压弯了脊梁骨。